好，各位同学，接下来我们来找一个音效网站，Find Sounds 好，我们把它点进去哦。你可以用英文的哦。如果你要找猫，你就打 cat，然后就可以去听一下听一下这个声音。下载不下来，可能右键试看看好，那这边其实右下角这里有中文你可以找中文。当然我们作业不限定不限定这些奇奇怪怪的声音，你可以自己去找那用猫或狗是比较常听到的那你会听到很意外的声音，比如说看一下，小猫小狗。蝙蝠是有声音的，我看一下有没有比较。雪貂我就不知道是什么。兔子兔子会有声音这个也可以试看看不过我们还是找猫那找猫的话，可以听一下这蛮可爱的，其实这个就可以用了。好，那其他有点可怕这是猫生气的告白，猫告白，猫告白的声音告白气球这是怎么样的猫告白？这个我也不知道。这个是非常生气的告白。好，那我其实有找这个比较好，稍微可爱一点的我们把它下载下来。好，有下载了。好 ，OK。那这个网站它是在做音效未来在音效设计上其实蛮重要的一个网站之一那当然我之后还会再介绍其他的音效网站不过这个是蛮好找的那通常你找一个音效当然不是这个课程了，就是说之后在找音效的时候，你会找，比如说猫，你会可能找好几只猫脚步声你会找好几个脚步声，然后车的引擎声你会找很多的车的引擎声来做来做音效的设计，就是避免太容易被听出来，或者是就是当然版权问题还有就是一个音效设计我们必须要了解的。好，那我先介绍到这里。